我不是酒醉乌白花，嘛不是偷情假贪白，有一挂袂甲爱你讲详细，贪无风无雨的光明。你身边好心夜夜陪，陪袂到你的心肝底。为什么对阮放电西八杯，搁定定咧招阮入来坐？无用的城市内无声的人，一缕缕客笑的同款的梦。你讲我哪地啊，虽然空空，心内有轻重。两个人看无见爱情的路，哪会到最后剩我一个？哎呦，你教阮骗，你教人骗。差不多在你一礼拜前，我拄着一位漂泊的四姑娘，伊讲我人趣味，搁甲我唱歌，想要甲我做伙，但是想袂到，今摆姑娘我奈这么巨细拥花，才做伙无两工尔尔，伊就跟着赛跑车的富二代走去啊！身边好心夜夜陪，陪陪到你的心肝底。为什么对阮放电西八杯，搁定定咧招阮入来坐？无用的城市内无情的人，一缕缕客笑的同款的梦。你讲我哪地啊，虽然空空，心内有轻重。一定的月亮遐尼圆，照着我寂寞的心情，纯真的男儿煞来唬人骗，一朵一朵情是笑开，真真假。这首歌曲我觉得好适合你唱哦。然后唱迄个表情下去，酷色下去，好像你本色演出啊呢，足适合你诶。然后你的口白念了，我嘛感觉足好诶哦。刚才我只是一句要甲你问，就是讲我唔甘，我唔甘愿。你到底是不是念啊呢？对，那个是我一下子没有反应过来啊。对嘛哈，因为我唔甘，这个跟这个台词都不太搭了。哎，我唔甘愿，我唔甘愿才会顺，你知道不？所以就差这个一个字啊、哦！然后我觉得你表情非常好，很加分。最后的一句，你甲人嘿，你加上了笑声哦。我有问这个请教了这个陈建文老师，伊讲哦，我唱完全不会的笑声，所以我干嘛讲你加上了这个笑声，非常有你个人的特色，我觉得很加分。嗯，你算是给了我一个。配上这首歌的一个新的想法，因为我从来没有想过你敢让黑那边要笑，就是因为我当时配上我自己的时候，我是觉得我是蛮委屈的，应该不会有想要笑的感觉。可是，在你身上，我看到很可爱的成分。这首歌其实我觉得前面是比较像是喝醉酒在抱怨事情，然后有一点我期待是有一点点酒味的，但是你的表现整体起来是很可爱，然后。有一点点，其实在享受，在揶揄自己，他就你又唱出另外一个新的味道，尤其后面那个口白的部分，我觉得也是表现得很好，情绪都非常的，就戏剧性很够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表现很棒。